大家好，我係持集位分享，蘇看今本嘅福起來，正月15年高鐵咯。年高鐵有乜嘅計劃冇？新的一年有乜嘅想要做嘅事情冇？像我啊，當年一天來看一部當好看嘅音樂劇，譬如講我最愛嘅係歌劇魅影，哇！魅影一出現的時間，那個歌聲一出來，你就知道這部戲的靈魂在哪裡。當然講到好看的音樂劇，音樂一聽最重要，佢嘅靈魂。你下10位要介紹嘅經驗，好看啲兩位，好看又好聽嘅音樂劇，乜嘅係咩音樂劇咧？我分享給咩泰來賓陳輝儀先生。這位哥好，大家好，我係陳輝儀。老師你好。你好，按講啊，用半年聽咗，謝謝。剛剛講啊，上起來小同鄉吼，對，細咩啲龍潭台吼，龍潭咩下講嘅，係，幾多歲以前啲龍潭？在小學2年級之前。哦，小二，然後就搬到那邊？中壢。搬到中壢之後，所以一開始太好就對，就是一開始你就對音樂有興趣。對，就是從小就開始學鋼琴。那記得媽媽那時候就講說，我們那時候好像在滿月的時候，就跟那個鄉親朋友，就說要投鋼琴基金這樣子。然後那個時候就開始媽媽就有這個想法啦，就要讓你學鋼琴這樣。然後所以從小就開始學鋼琴，那一直到高中的時候。然後就在想說，到底我要念什麼？我對國文也很有興趣，我對生物也很有興趣，但是一個第一類組，一個第三類組。然後那媽媽就想說，那你去考音樂系好了。媽媽嘅時間就很重要了。對對對，所以媽媽其實一直是在我學音樂這條路上的一個推手。對，很重要的推手。對，好，講到這個主修的這個聲樂嘛。所以你要我剛剛講，等候可能獨唱會了耶，百老匯音樂劇選粹之一也在2月24號，苗北小劇場室內樂系列嘛，對不對？對。哦，先我兩位好好介紹一下，24號按部頭7點半，禮拜這次是以你為主的。對，一個個人的獨唱會。而且怎麼會有這個獨唱會的這個行程演出呢？這個其實是要很謝謝苗北藝文中心的吳伯滿吳總監這樣。那因為他其實真的很有心。那在苗北藝文中心，其實他們的設備非常的好。如果有到那邊去看過表演的觀眾，都會知道他那個真的是媲美國家級的，對，真的非常好。那他們也很有心，就想要做一系列的這種室內樂的沙龍音樂會，然後希望能夠給在地的鄉親朋友們，能夠就說不用老遠奔波跑到台北啊，跑到台中啊這樣子，然後在地就有很精緻的一個很優質的表演節目可以看，而且是國家級的演出，是沒有錯。對，古早講14哦，不過我第一看到女高音陳慧茹獨唱會，一般來講前面冠上百老匯，對太改音響啦，一定是大編制嘛。一定是非常豐富嘛，對不對？不過禮拜演出的方式就冇共用哦。對我這一次的呢，演出的方式是單獨的用鋼琴。哦，對，這個更能夠考驗老師的功力了，對，考驗。對，其實是要讓觀眾能夠很怎麼講，很純粹的去欣賞這些經典作曲家所做的這個作曲的風格。應該講嘔心瀝血的作品，能夠傳承到呢下。對，就像我一開始講的嘛，你看音樂劇當中要係音樂，錯嘛？因為有音樂可以把那個劇情更能夠在我們心裡留住很久很久，所以。這一次單純就是鋼琴王品慧老師，是王老師，王老師，還有就是陳慧茹老師了。是，講到按斗，可不可以來一個演唱會先聽版？
海这样来倒吧。哎呀，每次等人家客人来家里做客，我都是这样子的。哇，这个很像那种以前妈妈就是客人来就说来，先来弹一小。慧茹来，我们慧茹很会唱歌哦，先来一小段哦，或是钢琴之类的。好啊，跟你来唱嘛该。我来唱一首这个大家非常耳熟能详，然后是在这个音乐会当中也会唱到的一个作曲家的一个作品，安德烈·韦伯。哦，这大家都很熟悉，非常熟悉，因为大家只要一听到他，就会跟莎拉·波莱曼扯在一起，就是联想在一起。然后他的作品像譬如说歌剧魅影啦、猫啦，对，所以那不然我就带来一小段，是他在一个音乐剧当中的一首叫做《Love Changes Everything》。好，分享陈飞怡欣赏。Love changes everything, hands and faces, earth and sky. Love changes everything, how you live and how you die. Love can make the summer fly, or a night seem like a lifetime. Yes, love changes everything. Now I tremble at your name. Nothing in the world ever be the same. 哦，谢谢。我仿佛好像置身在一个动态的音乐的剧场底下，读糖豆13年，就在一个 spotlight 底下，然后展现了一个很特别的磁场，那个是很让人感动哈。按你类型，我想大家应该还是有看到，就13年听一台钢琴，超毛这样的类型也是第一次在台湾演出。其实当然有一些很多人也有类似像这样子的方式了哦，只是对我自己来说，这是第一次用这样音乐剧的这个曲目，因为像我自己是学的是古典声乐，那只是因为我自己很喜欢，那在国外的时候，当然你在很多的演出场合，你需要唱歌剧啊，你需要唱艺术歌曲，但是我常常都会加上一些音乐剧的东西，因为我觉得音乐剧的东西非常的怎么说，就是它很直接的打到人家的心里面。就像我刚刚讲的，你看虽然讲丑弟那边唱歌，跟坐在这边唱歌，我却可以感觉到你好像在一个很大的舞台上，你一个人 spotlight。就在你身上，可是却因为这样子的演出，你唱出来的歌却有画面。我可以看到一个什么样的故事 ，maybe 是自己人生的故事 ，maybe 是你过去看到这个剧的故事，在你眼前呈现。是，黑暗你敢不敢？是。古时讲，太改了唐人唱国的时间，也要有这样的心情跟准备。就是可以让自己的想象空间更多，当然不单单你啦。你看，清唱就那么好听的，再加上一个更厉害的钢琴王品慧老师，王老师。其实有他两张王老师，给面膜了。下次，因为王老师其实是我在美国的念书的时候就很常一起合作的一个搭档哦，很有默契喽。是非常。那王老师很特别，他是很多在台湾学钢琴的人，他们主修的都是钢琴表演、钢琴演奏。那王老师不一样，他的主修是钢琴伴奏。那钢琴伴奏其实他除了自己本身的钢琴的能力要非常非常好之外，他还需要去懂很多不同的东西。对，就像譬如说我们唱歌的人，我们需要唱很多不同的语言，可能意大利文啊、德文啊、什么西班牙文啊这些。那像钢琴伴奏的学生们或者是演奏家，他需要懂这些跟我们一样的东西，因为当我们在唱到这个字的时候，他的感觉是什么？可能他感觉是悲伤，他就必须要用他的钢琴去表现出这样悲伤的一个感觉，或是能够再堆叠你的情绪，对，让这个主角唱歌的人更凸显，对，甚至他其实也是主角哦，是，因为你单唱佢爱了解按动讲嘅音乐类型，还有嘛个佢爱
他要能够很了解你的个性，跟你的唱腔，还有你的唱法。对，哇，王老师很厉害，那我们欢迎王老师。骗你了，希望有机会哈，就是可以请王老师也一起来聊聊你们两个。不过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的是当天你就可以看到你们两个擦出来的火花。是，超毛。龙老师收视给给王老师。我们大概我在美国的第1年。就认识他了，第1年呢？对他算是我的贵人，对，因为那时候我在就是选学校的老师的时候，因为他比我早到，我们都在马里兰州立大学，然后他就跟我讲说哪几个声乐老师比较好，因为他自己的他的先生自己也是唱声乐的，哦，那也因为这样子，所以我有这样的机缘，能够认识到我真的是很像我美国妈妈的这个声乐老师。你比佩莎还要有优势，因为你有一个先驱告诉你怎么样走会更顺，对你更好。对。跟我他上个提讲，当然，譬如讲我当到朋友，伊的好。学音乐，他们都会想要去。譬如说，我们印象中好了，我不是学音乐的人，我就会觉得说，欧洲不是很好吗？欧洲算是音乐的起源地方。那为什么你会选择到美国？那时候当然也有比较过，就是说欧洲的跟美国。那欧洲那边的体制，后来了解的状况下是，他们其实老师其实是希望你的是你可以怎么讲，浸在那个环境当中。他自由啦，他自由，对，然后慢慢的，好像在你的生活环境当中，你的认识的朋友当中，去吸收那样的一个文化。超。那在美国的话，它就会是比较一个有系统的学习方式。哦，对，就是他就是可能再进化一点点了。他告诉你这个时间要怎么做，对，然后你要多少时间完成这件事情。是，所以那对于我来说，我就会觉得，他好像比较。比较适合我的个性，我的方向这样，然后他会有一个很清楚的一个目标的，让我在那边去学习我该学到的东西。因为去美国读书，没读啥都在去。我讲正经呢，有这样的能力，然后你进去之后，你一定要在时间内完成你自己想要做的事情，跟懂重要了。是。在美国非裔欣赏主动某些事情，还有动到成法到音乐地位度无穷样进化，有乜嘅故事咧？大家再来啊！反正再嚟放起來，竟然新春高言高體，一天愛看呢一部音樂劇、音樂會，唱到給咩台來賓陳飛儀先生。大家好，我係陳飛儀，做一個好。剛剛我們聊到在美國嘛，對不對？在美國多長的時間啊？算起來，大約11年。哇，11年的時間呢？這11年的時間一定有非常非常多令你難忘的事情，對不對？对，其实应该是说，它算是我的第2个故乡哦，因为我很多在人生当中的一些很重要的阶段都在那边完成，还有特别的经历。是，跟神来讲，童话合唱团，童话合唱团这件事情，好，这蛮有趣的耶。我知道在华府哦，其实很多华人哦，但我们通常知道的都大部分讲华语比较多嘛，对不对？有一个童话合唱团一看就底。一听在客家语，你会有点几飞童话合唱团的成立跟合作呢？其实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机缘啦。然后那时候我刚到美国的时候，然后念书嘛，然后就有很多的演出机会。那演出的时候我就觉得说，我很想要还在念书，还在念书。那时候对才。刚到的第2年、第3年吧，这样，然后那就很想要，就是在音乐会当中，还是想要介绍一些自己从台湾。就是我们自己的母语的作品这样，所以我在音乐会当中，我都会加一些，譬如说客家歌这样子在里面，像譬如说，该不会是天公落水啊？对。我看这个是客家的世界名曲了。对。然后那一听到这个东西，大家都会觉得，如果是客家人，他就会很感动，很有感觉，特别在异乡，是没有错。所以有一次我记得那是台湾之夜的一个音乐会。那当然一定要唱客家歌，既然我是客家人，这样。那唱完之后，就有一个乡亲跑过来，
就找我，他就说你是客家人，你黑哈港人哦。我说对对对，我是客家人这样。他说你哪里的客家人？我说我头岩。然后他就说就开始聊起来，对，就开始聊起来了。他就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合唱团想要成立。我说啊，合唱团，我还不知道这个地方有这么多的客家人，应该说够多人可以组成合唱团，合唱团。对对，然后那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机会，然后我就开始认识了很多在华府当地的一些客家人。哦，对，然后就成立了这个合唱团，就成立了这个合唱团。所以我们桐花合唱团是应该是算全美第一个4部混声的合唱团。哇，很不容易耶！是，因为你知道美国这么大，对，一定有很多人是从各个地方来的。对不对？然后大家要聚集在一起，其实是不容易的。因为大家的隔壁可能没有工作，可能有这个事情。哦，你知道合唱团，你不要讲表演了，对，光练习，你就要花很多的时间。鼓手讲，你在合唱团里面担任的是指导老师，对，指挥。哇，指挥耶！对。然后现在团里到现在多久的时间？成团到现在。我记得我要回来，我们那时候。还举办了15周年的，对对对，快12周年，然后现在他们15了，15年呢，15。鼓手讲，你在合唱团很菜，还差不多几多少年？40个人左右，40哦，混声嘛，是。然后他们去年还回到台湾来比赛，好棒哦！那现在你就变成这个客座的。没有就好相亲，好朋友。不过一定有當到當今年的故事上嘛，講一兩集問題。好啊。像譬如說，我們團員很多人嘛，大概40個人這樣。那每一次在練唱的時候，我記得都是星期6的下午，或是星期6的早上。那其實有很多人，他們是從別州開車過來的，那個別州可能不是像我們台北桃園這麼近，他可能一開車，他可能要開2個小時。2個小時，對，所以他就會為了要來練合唱團，他就會特地開車開了2個小時。這邊視察了。對，然後練唱練了2個小時之後，再開2個小時的車回去。很棒哎。對，那我就想說，你要不要沒關係啦，你就不一定要每一次來，因為我們其實都能夠體諒這個車程很遠，那個真的很累，真的很累，但是他非常堅持。技術一天要來，你說客家人硬頸的精神，硬頸講唔通啊。不過也因為這樣子，會培養了很多你們的革命情感啊。是，沒有錯。來相信這個團也要繼續下去，有機會我們也真的很希望桐花合唱團跟着你一起來。好啊，好冇？好啊。不過在美國有了桐花合唱團，還有一件事情哎，那麼吃到當神奇啊。如果你因為桐花合唱團常去表演啊，都到當人嘛。你有冇有機會接觸到你客家替補的客家歌舞劇，很多福春嫁女？哦，對，其實那也是一個很有趣的一個機緣啦，就是那時候有客委會他們主辦了一個客家文物展，然後到美國去巡迴，那華府就是其中一站，然後他們在他們的一個馬丁路的圖書館，就是很大的一個圖書館裡面做展覽，大概1個月左右。那一天的開幕呢是那個邱委員邱意瑩對，那時候是副主委，他代表客委會過來開幕。那他們開幕的時候就希望有一個表演會，對，像音樂會這樣的，所以我就在圖書館裡面就辦了一個音樂會，大約唱了40分鐘左右，然後唱的都是客家歌曲。對，那然後委員就聽完之後呢，他就跑過來跟我講說，哎，你有沒有興趣想要去回台灣參加那個客委會主辦的第1屆的音樂劇《福春嫁女》？福春嫁女，我就說我有看到那個 audition， 那時候是對，第一次的甄選。然後那時候我記得我看到的時候是2月份，但是已經來不及了，來不及。然後我就覺得我好想，因為覺得可以用自己的母語去演一出音樂劇，然後這個都是我而且特別是很喜歡的，對，特別是古典。對不對？對。然後那委員就跟我說，現在還沒找到主角，那你要不要今天晚上？因為他第2天就要飛走了。他說你今天晚上可不可以把所有你演出過的相關的影片啊，什麼那些都給我一份，然後那我帶回去跟導演討論一下。哇！所以就因為這樣子，然後就得到這樣的一個機會。然後二話不說就賺了台灣牌。當然，好棒哦！你看眼神歸眼真眼懂懂呢。
对我很感恩呐。你对多久没看到邱委员了？其实我大概半年前都还有看到他。真的哈。对，因为到高雄演出。现在聊到这，你有没有什么话跟邱委员说？哇，这样子啊。懂难的，一定有看见吗？邱委员，谢谢你帮我们挖到一个宝啦。委员真的要很谢谢你，让我有这样的一个机会，然后能够跟我们的客家文化更加的结缘，然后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用我的声音去，让我们的客家音乐有更多的人听到。真的哈，真的。不但像你的贵人有邱委员，还有一个人也很重要，是恰一vị。谢宇威是没有错，对，宇威老师，对，你也在那边有了专辑呀。对，这个专辑也很厉害了，是不是？我这个专辑是美声结合了民谣吗？这样说吗？算是跨界，对。太嘎哈，一听到想讲，买天讲嘛该，真的看一段样片好吗？我们来看一段影片，你就知道我说什么了，请看。你要知道看到这个主题曲的样片啊，搭配你的歌声，你现在心里在想什么？很感动哎。对，然后我其实很少追那个连续剧，这个是我真的每一天晚上，然后我都会要看的，对。然后听到我的声音在搭配上这些画面，我就觉得哇。真的很感动。所以讲头咧喺美国的民谣嘛，搭配我们的在河左岸也是我们的金钟剧了。是，我觉得搭配你的声音，就让这个剧的层次感也完全的不同。你又想过这个因为自己的美声而跨界到流行，你对吗？这个我倒是真的没有想到过哎。我觉得人生真的很有趣。真的有很多的机缘都不是你能够去设想到的。那就像譬如说像这首曲子，那当初会录这个专辑也是因为宇威老师那时候就是纯粹单独的一个想法，就是希望能够邀请宇威老师到华府那边去演出，因为他写的那个法术哈，等候他，因为非常好听，然后很多人都很喜欢唱这首歌。那我们每一次童话合唱团演出过之后，然后就会有很多的老外来问我们说，这是什么歌？对，所以也因为这样的机缘，然后认识了宇威老师。那他就说，那你有没有想要去用你的美声来跨界试试看唱客家歌，让客家歌有更多不同的表现，不同的风格，对，是，然后那就录了这首歌。那这首歌它其实美国民谣嘛，对呀。其实到后来，我觉得我自己唱这首歌的时候，我完全没有感觉到它是美国民谣，完全是一个，我会觉得它好像就是一个客家歌，它就是客家歌，对对对，所以也让你的声音本汉那度客家乡亲糖豆、宽豆，第讲的客家字第不管你行到几远，行到哪里，转来就第一个客家人，操我。你客家人不管係咪客家人，地下非而係容易講哦，啲音樂地擺度用辦做一隻漢那腔嘅客家人，莫這塊帶回來。所以人家講到你啲美國啦，有安好嘅成績，我就想講
做了案后，第个位成发也以后，你有没有想到转来台湾？因为其实在美国已经待了，那时候我08年毕业嘛。你转了几多年嘞？3年多。3年呢，其实还是很近，很短的时间。对，很近。那我在那边待那么久的时间，其实到后面几年，我08年毕业，博士班。拿到学位之后，然后我就在那边工作。那工作当然都是跟音乐相关的，就像譬如说合唱团，然后音乐总监的这些工作。那可是一直会觉得好像它还是别人的国家，就好像少了什么。对，那种归属感还是差了一点。对，就觉得好像自己像是个浮萍，好像一直找不到一个很安心的一个地方啦。对，然后你就会觉得在那地方，当然也不是说不好，很好，其实生活环境很好。那你说工作嘛，工作也其实算稳定，对。然后人际关系，你看也很不错，对。但是就是少了一点，就是那种。我觉得那是一种心灵上的一个安全的一个地方，这样。那当然也因为家里的人啊，就是家人什么那些都在台湾，所以我就一直很想要回来。那在大概3年多前，我们就刚好有一个这样的机会，然后就找到了任教的一个学校，然后我们就回来这样。哦，你在搞书吗？搞书。在哪里？玄奘大学。哦，搞嘛个是什么样的？我们的系叫做影剧艺术学系。影剧艺术学，哇，很厉害！连他现在小朋友很勇于表现自己的，所以老师教的是我教他们的是演员的声音训练这一块，然后他们的歌唱技巧，然后还有在音乐剧的表演上面，跟董中都是跟音乐有关系。这些璞玉们都要经过你的雕琢了哈。啊，有几分有下改。学生的嘛，有一天要好高，是。所以你现在的工作当然就是教书，是。然后有没有想过自己来创作音乐？创作倒是还没想到，你可以的啦，所以还是会有点担心啦。第一年要懂抹喊啊，有还是。对，就是会有点担心，但是我们之前其实在美国有尝试过，我们有试过创作了2出音乐剧，都是用台湾的素材、台湾的歌谣。那在那边的时候，当然我想那时候念书了，真的时间真的也比较多，对，然后得到的回响也还不错，很好这样。我觉得有赏是做音乐注重审判重要，我们一步一步来，然后慢慢的累积，就像你看看我们刚刚在这刚刚的聊天当中，你看看你的人生命有多么的精彩跟丰富，其实这些都会变成你在音乐创作上很重要的养分。来刺豆啦哈，只是讲你哋下冇嘛特别的时间，做得好好，坐下来想一下，我们就像自己的好朋友一样，我们当鼓励飞，你下有按好的素材，按好的人。按好资源，其实你可以好好坐下来，让自己更进化。你现在已经很棒，我觉得往音乐创作上面或歌舞剧，而且你也演过歌舞剧啊，所以你更懂得你用白形容古典也好，流行也好，客家文化也好，也係你也哈流行的文化結合共下。你看有啲美國轉來，我覺得你會更能夠知道說，客家文化還有你自己協議裡面很重要的那個地方。对不对？应该要留下来，试试看，好不好？你看我好像在说服你，对我好像被说服了，催眠，可以啦！一听周的人，有机会，我觉得我很希望能够看到你在这一方面的新的创新，可以找我啦，有这个好啊，说不定我又遇到另外一位贵人。不要这样说，不要这样说。不过讲完很多哈，不卡人哦，譬如讲，对你好音樂，可能啲美國有按好嘅發展哈。轉來台灣佢會煩惱嗎？會擔心嗎？不會耶，因為媽媽剛一開始就講，媽媽是很重要的推手。是，對，我想你也從小不會讓媽媽擔心。擔心哦，對啦，對不對？總是會擔心，盡量啦，盡量。對啊，爸爸媽媽對你學音樂，當然已經又不是一開始嘛，因為已經就是決定讓你走這條路，都連他很做很多的事情，爸爸媽媽還有我看你對你的最大鼓勵還蠻大。其實就是支持，真的，因為很多在專業上的東西，其實他們就當然他都會，像我爸爸就會說，你決定就好，你現在是就是這是你的工作，就是你長大了嘛，對，你長大了。那但是像我的每一場音樂會，然後每一個演出，爸爸都會在。
对，哇，这个很感人呢。我觉得，因为啊，来吃豆斯坦饮吼，最强的讲啊，来这个生意呢，可不可以养活自己？是，然后可不可以让它更好？比如说这么忙碌，能不能更健康？对不对？对，对着镜头吧，我相信爸爸妈妈一定在看着你。有没有什么话？这么多年了，有爸爸妈妈讲。这个哭点会有点低。不会，我的节目就是一定要让人家没有。真的吗？不会，我觉得这是真情流露。我觉得这个眼泪是开心，是也让爸爸妈妈放心的眼泪。来，好啊，想一下，看那种爸爸妈妈讲嘛该。应该这样说，很感谢我的爸爸妈妈，然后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在一个家境其实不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状况下，然后让我一路的，哇，这个很难让我一路的学音乐，然后让我可以出国念书，可以让我。哇，这个，不会，可以的。你知道我在舞台上都没有这么容易哭点低，你就知道来我这节目之后，你以后上舞台都不担心哦。对，其实真的很感谢啦，因为就是其实我们家不是一个家境非常非常好，就是普通的家庭，那可以让我出国念书，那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哇，你们家境一定非常好。我说没有，其实没有。那就像我妈妈说的，妈妈说，你到时候结婚的时候，连钢琴都不可以带走。对，因为真的家里投入在我身上的投资非常非常的多。我觉得不是在金钱或是精神，而是在整个支持上面，所以要跟爸爸妈妈说谢谢。你还来之后他讲你最猛 Q 的地方，就是说我们有那个刚强的精神，是，还有那种不服输，然后就会觉得说，我也不能够让家人担心，所以我相懂你。那我也知道说啊，吹按球是公演一天要转来。我想这就是你在刚那一段对爸爸妈妈谈话当中，你也给了懂得让前朋友大家每年答案。好，不过看到案后，那之后爸爸妈妈一听会懂欢喜。好，跟我做讲很严肃的问题了。你现在也在教书了，然后你在美国待了这么长的时间学的音乐，你觉得台湾的学音乐的环境跟在国外，你觉得最大的差别，跟你觉得台湾很需要改变的地方是什么？这是一个很严肃的问题。对。因为希望你不要再哭，因为我也不要再哭了。对，我们要严肃一点。其实我自己最切身的感觉是，我觉得台湾人应该要能够更让自己的心 open。对，因为其实我觉得台湾人有很多的感情，但是可能因为教育的关系，然后文化的关系，所以大家都很压抑。像譬如说我第一次回来的音乐会，我其实我在台上唱的时候，我有一点点被观众吓到的原因是因为大家都好严肃，对，非常的严肃。那这个我觉得跟国外的观众很不一样的地方在这里，因为国外的观众他们很直接。他今天看到你做的事情很好笑，他们真的就是哈哈大笑。然后他们觉得很感动的事情，他就是可能直接就是眼泪就是掉下来。那但是在台湾的观众，你可以看得到他们那个心情的波动，但是大家都很硬。他搞不好回家以后才用脸书告诉你。是很多的方式是这样的。对。然后所以我想我听得懂老师的意思哈，所以讲你从一个最 open 的观众跟自己做起，对不对？然后慢慢的投射到我们的生活当中。是，没有错。哇，公共案都，今年还有什么特别的计划吗？今年还有几场的演出，现在是目前定下来的是这个2月24号的，对，在苗北艺文中心，然后接着2月27号在228纪念公园和平纪念公园，我会帮钟耀光钟老师发表他的第一个世界首演的一个作品。对。那在4月的时候会跟系上的
做一个大的一个制作，会演出《马克白》。是。那8月的时候会在国家演奏厅举办我另一场的个人独唱会。哇，上半年算是非常非常丰富。对。然后关注一下你的脸书好了，好不好？才知道这所有的演出讯息。好，脸书只要搜寻陈飞陈慧茹就可以了哈。记得哦，如果找不到的话，就锁定夫妻来了，哲伟一定会告诉你。给你正经懂什么？哈，我们最近的一场演出，明年27号，礼拜5按部头7点半 ，D9V 的苗北英文中心。是的，一起来感受一下我们的陈慧茹老师现场给你百老汇的音乐剧的感觉。老师，谢谢你来，谢谢哲伟哥。对，下次有什么任何的新的音乐剧或音乐讯息，都欢迎你来节目，好吗？加油哦！好，我们一起加油。人生中啊，一定要懂得这个故事，你唔伫要读懂嘛啥，怎会完整？就像费玉清上样的，伫音乐伫要读深度一家，伫客家伫要读深度音乐。记得咯，去看好看的音乐剧，来这位运动一下，莫这样。